其实我妈就是咱们市美的董事长。但是，你不会成为我的大老板，也不会继承世美快递，对吗？喂，等一下，你的反应也太出乎我的意料了。你不是应该觉得非常惊讶，然后打我骂我，说我是大骗子之类的吗？我经历了这么多，都孩子他妈了，我可做不出来像偶像剧里边那种少女姿态。而且，不管你多富，你又不花家里的钱，我又不贪图你的钱，我就是喜欢你。我可能这么说你会觉得我很虚伪，是，你的家庭和你是分不开的。但是我就是想告诉你，即便你没钱了，我还是喜欢你，我还是不嫌弃你。你跟我妈的性格可真像，所以我要跟你在一起，哪怕跟我妈的赌注加的那么大。什么意思啊？没事，我以前是为了自己在努力，但是现在要为我们两个一起努力，还有贝贝。我去开门。你先到屋里躲起来行吗？干嘛？不是说我们关系要公开吗？我闺蜜，她一大把年纪也没找到男朋友，她要看到我又离过婚，现在又找了一个太子爷做男朋友，她见到她肯定非疯了不可。进去，快！妈，你看，依阿姨给我买薯片了。你怎么又给她买这种垃圾食品吃啊？再垃圾也没男人有害啊，对吧？那你这干嘛呀？你没事啊？这声音怎么那么耳熟？不是，出去吃呗，都这么晚了。屋里谁啊？没人，别闹！哎，不是，让我看见没？别闹，真的，你这个杨姨，哎呀，好了，哎，不是，你说你妈给我打电话了，你妈问我你这个相亲相的怎么样，然后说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咱俩聊聊，下面给你安排后边人选。你们还是好好培养母子感情吧，我先撤了。哎，姨姨。你有没有听过一句经典的电影台词？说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后的重逢，但是久别后的重逢呢，就未必有新的故事发生，对吧？最初的相遇如果分离，彼此又遇到新的人，就说明你们两个就不是对方的真爱。里边那个给你喝鸡汤了吧？哇，什么心灵鸡汤啊？谁呀？老爷子，您这豆腐里是不是放醋了？是啊，好吃吧？这是我做的鱼香肉丝，尝尝。哦，好，好快吃，快吃。啊，好吃吧？好吃。老爷子，我平时啊工作的时候，老吃盒饭，吃泡面的，这也能吃上这家里做的饭，别提我多幸福了。亮亮，你要想吃啊，你就跟我来，我给你做着吃啊。老爷子，我是熊蛋，不是亮亮。以后啊，还是我给您做吧。哎，我上次给您做过饭呀，别忘了。哎，亮亮，你还会做饭呢？长大了，长大了。我跟你说啊。依依昨天晚上在我这儿抽了一晚上，他怎么了？他那俩妈逼着他相亲呢，依依可伤心了，跟我说他不嫁人了，他陪着我一辈子，你说这怎么行啊？他
万一哪天自暴自弃了，随便找一个人就嫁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您放心吧，依依才不会随随便便把自己给打发了呢。你真的不担心？我能做什么呀？你能做什么？你能做的多了。你不是喜欢我们家依依吗？外公，我回来了。依依回来了。亮亮在这儿呢。我来问你件事儿吧。什么事儿啊？亮亮到底是谁啊？我这扮演人家，我总得搞清人物关系吧。没谁，就上学那会儿有一追我的男生，以前呢跟个小混混似的，不过现在还挺有模有样的。你一直没动过心啊？动什么心呀？这好比是我不爱吃榴莲，它就算是再名贵的品种，我也不爱吃啊。行，榴莲不爱吃，来，香瓜总爱吃吧？香瓜还是可以考虑的，哎，虽然切的难看了一点。那次到你们快递公司撒泼，对不起啊。你也知道你那是撒泼了，不过是情有可原的吧，对吧？那时候我那么烦你，你又看我隐私，我能不生气吗？哎哎哎，我可没看过你隐私啊！我到现在为止，我都不知道你的隐私是什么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到底藏着什么秘密呢？什么秘密值得让你那么打我挠我的？能告诉你的还叫秘密吗？哎，行，不提了啊，不问了。帮我问问他是谁。相亲相的怎么样？你是我什么人啊？老打听我隐私，什么意思啊？谁想咋地了？是你外公跟我说的。那您能不操心了吗？行行行，我不操心啊！我知道我干什么都是多余的。我现在就赶紧着急，这几天让你外公把那记忆恢复了，我也算将功补过了。我绝对不问，自己好好过吧你。我走了。喂，相亲的事儿免谈啊。Ladies and 姐妹们，还有阿姨，我现在隆重的给你们介绍一位，噔噔噔噔，这位就是高中比我大五届，现在著名的编舞师柳君浩。他呀，从相貌到谈吐，从职业到资产，从情商到智商，都是一名绝对的男神标配。哎呦呦呦呦，这长相，这身材，阿姨，你姓杨，他姓柳，哎，凭良心说话，你们两个肯定是天造地设、天打雷劈的一对儿。你看，看看，是雷的，真像你们说的那种尖儿货。能上相亲网站吗？别幼稚了，行不行啊？依依啊，也许人家工作忙，也想找一个门当户对的，所以也只能这么办了。而且呀，人家是啊，年费10万的 VIP 客户呢。要不是我给对方红娘额外的报酬呀，像我们交的这些经费呀，根本就不可能有机会约上一次呢。我跟你说啊，就瞧不上这个。交个会费还分档次，这叫诚意。付出10万，肯定比那些免费注册的人要有诚意吧？就是啊，依依，那个我们先不说这个柳学长条件怎么样啊，你想想看，如果以后你们在一起了，你们之间肯定特别的有共同话题，而且他还能在事业上帮你一把，这样不是特别好吗？哦，那个还有。如果以后你们结婚了，你们成为夫妻了，这个夫妻呀，如果还在事业上是伴侣的话，你们这段婚姻关系一定特别的牢固。啊！哎，要不然这样吧，依依，如果你觉得不行的话，那咱们也肥水不流万人田，你不行，那我上；如果我把它弄到手了的话，
你可别后悔啊。什么叫我不行啊？哎，你还别这么有自信，就这种尖货呀，你还真未必能搞到手。激将法没戏，我告诉你。依依呀，你都不知道，现在的好男人呀，已经成稀缺资源了。你见见也不妨，也没有什么损失，是吗？就是啊，你见一面有什么损失啊？那个依依，这个柳学长呢，以前在俄国的舞蹈学院留过学，所以他见的时候呢，会拿着一本陀思妥耶夫斯基的《白痴上册》。谁白痴？什么陀思一坨一坨？哎呀，我跟你们说了，你们也听不懂。反正你到时候呢，你就带着这个白痴的下次去见他就行了啊。这重量要搁高的地儿，啪砸人脑袋上了，那人就成白痴了。闺女啊，我现在担心的都不是你看不上人家，我是怕人家嫌弃你。那个依依，你好好看看，我觉得这个气质啊，真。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是我们分部网点的实习快递员杜秋。啊，实习的。公司尝试在一些网点设置了征婚相亲方面的一些私人快递企划，所以需要一些高素质、高服务理念的快递员，特招了一批大学生。那杜秋就是我们网点的。杜秋，你跟大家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我是杜秋。毕业于名牌大学本科，我呢会用我的专业知识带领大家走向高科技，走向我们公司，走向世界五百强。扣子扣好，好好工作啊。绝对是损友，之前都给我找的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次也不会有多好，不去，必须不能去，不去又认怂了。我杨依依怎么能认怂呢？去。去又合了他们的意了，这。还是不去呢？去，但不能随他们的意。大学生，你干嘛呢？李哥，啊，我花粉过敏。啊！不，这么严重啊？帮我个忙呗。想让我帮忙？哥，送哪儿？就前面那个，湖滨餐厅。行吗？谢谢谢谢谢谢，非常感谢。哎哎。哎呀，不是，那我帮你，你干嘛呀？我，行行行，你该干嘛干嘛，但是别太早回网点，小心陶主任找你麻烦。哎，好嘞好嘞，谢谢李哥，谢谢。杨依依，
是依依吗？她怎么把自己弄成那样呢？造型有点失败呀、这底板太好了，想扮丑太难了。您跟这个网上那照片也不太一样，您要是对我不是很满意呢，我会跟那个网站上的那个红娘说，都是我的原因。不是我不是这样的，啊、那个没关系，这都没关系。你看，能擦下去了吗？都没关系。有擦下去吗？擦，我看。哎呀，能掉。掉啊！没事儿，这都没关系的，那个没关系。哎，算了，那个等我十分钟，马上回来。你千万不能走啊！你等，等我十分钟。跑了？啊！最近的商场在哪？拐个弯就有。人呢？你人都不认识，你跟着去凑什么热闹啊？依依是我一手带大的，比我亲闺女还亲呢，我能不去吗？爸，这辈分都乱了。你叫我爸，你就一看护，合适吗？变漂亮了，是我。重新认识一下，杨依。柳君浩，请坐。我能跟你合个影吗？啊！太像我偶像了，我要发微博，必须得拍一个。看来呀，我当姥姥的日子不远了。他们俩要生个孩子得多俊呀，怎么着，也得比那个贝贝俊吧？来吧。哎呀，好嘞。不是，你坐。坐吧。哎呦，你好，小姐，请问需要喝点什么？啊。water 是什么？啊、water 就是 water。好的，请稍等。杨阿姨，这个呢是我在英国、德国还有俄罗斯学习获得的一些奖项，还有老师的一些评价。这个呢是我现在的收入证明，这个是我拥有的几套房产证明，还有这张。是我刚刚做完的身体检查的表格，我的身体呢非常的健康，我们明天就可以结婚生孩子。你说话太直接了。你看你有那么多证明，我什么证明都没有。哎，我身份证你看吗？啊，不用，你什么证明都不用给我，你是
什么样呢，实际对我来说都不重要，我都可以接受，不反对。啊？什么意思啊？这么急找我干嘛呀？快递相亲，这么高级的会所，肯定是个男的，求婚的节奏啊，不，逼婚的节奏。杨一在这儿，他的话，你以为呢？关我什么事儿呢？哎，正好，给你机会报仇嘛。得了吧，哎，我要真这么干了，你当那陶主管于总能放过我呀？那正好，跳槽去嘉德，黄总能饶了我？哎，我发现你小子是不是不想我在快递这行干了呀？我是在替你想报仇的方法，你来都来了，就进去看看吧。赶紧得了吧，我刚跟他关系缓和一点，一夜又回到解放前了。你俩不算朋友，也算熟人吧？你不想进去看看杨一见的到底是什么男人吗？你不好奇吗？来，快点去看看吧。啊，那我走了。听明白了，就是说呀，你的前女友啊已经去世十多年了，你现在呢就随便找一姑娘，该结婚结婚，该生孩子生孩子，反正是不会爱上对方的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该给你的物质生活呢我都会给你，包括你想要的呵护照顾，还有适当的夫妻生活，我们一块儿去抚养孩子，你放心，我做的呢不会比其他丈夫做的差，除了感情。女孩呢，有一些谈过恋爱，受伤受得很深，这个心啊就死了。你呢，我听说也是这样的情况，心死了嘛，就什么都别谈了，也是历经沧桑嘛。现在想的就是能够踏踏实实的过日子，能够结婚生孩子。那我们就这么做。如果说有一天呢，你想跟我离婚，你放心，我呢也不会缠着你。离婚之后呢，我还会给你赡养费。是像杨小姐，您呢，不用花那么多时间，还去买了身新衣服，还弄得这么漂亮，就是您刚刚那副尊容，对我来说呢，都没什么区别，都一样。柳先生，您是想正大光明的耍流氓是吧？凭什么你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啊？别人的幸福就不是幸福啊？幸福也好，爱情也罢。都是荷尔蒙的荡漾，就算一分钟的荡漾，我愿意带你管着吗？你啊，不是，哎，他来干什么？谁呀？熊爸呀？那你就有点太幼稚了，我很失望。不是，你们谁收到快递了？这几个。在这儿啊？不是，给你送的送花啊！快快快快快！知道我今天相亲，来解闷来了吧？你安的什么心呀你啊？哎，我姨姨姨，姨姨，别走！让我走！让我走！过来，你给我解释清楚。给我解释清楚，你怎么把人家推到水里去了呢？可我一个钻石级的姑爷，我还指着他去工作室教课呢。一，我都已经查过了，他家世非常好的，说不定还对我们市美快递有什么帮助呢。幺幺也是我们家的佣啊，她是我的女婿，这不都一样吗？哎呀，那怎么可能呢？哎呀，这到付的快递你们谁签收一下啊？是我的真爱，走吧，真爱。站住！杨姨，你在干什么？姨，你开什么玩笑啊？就把自己的终身大事当儿戏吗？我跟你讲，你今天问题大了去了。你怎么回事啊你？你今天是发疯了、傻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满大街的发飙啊！随便抓一个男人你就亲啊？你是我女儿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千万别跟我说我是你亲妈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杨姨，你也太饥不择食了吧？你连他都不放过，你怎么这么……啊！无天日啊！
亮亮，老爷子我呀，不是那么不讲道理的人。你喜欢我们家一可以，但是现在不行。等你们考上大学，努力学习，什么可能没有啊？还有你们，以后你们谁也不许给依依介绍对象。依依刚多大呀？到法定结婚年龄了吗？说说呀！你们撤，我掩护。你们谁也不许动！啊，亲爱的，我好像在世界上看到了另外一个你，是你把杨依依送到我身边来的吗？是你吗？莫哥，你笑什么？我给一哥找了个好活，让他向杨依依报仇。啥意思啊？杨依依今天相亲，相亲对象订束花从我们这边送，我让一哥去了。那一哥去了能咋的？哼，如果一哥够聪明，就把这事儿给搅黄了。莫哥，你就不信杨依依反将一哥一军？那丫头狠角色。不会吧？真的。平时冤枉我、骂我也就算了，今儿还亲上了。至于吗？啊？叨叨一路了一大老爷们儿，不就被亲一下吗？没被姑娘亲过呀你啊！杨依，你给我听好了啊！你要亲我，拿我当枪使，你得提前跟我打招呼。哪有你这么硬来的呀？啊啊！我就是给客户送一花，结果让客户给花了。你以后让我在快递行业怎么混啊我？说的自己跟很纯洁似的，明明是来捡乐的吧？看我笑话的吗？谁看你笑话呀？那是因为你自己本来就是个笑话。不就你这样的啊？你相亲你哪次带着诚意去的？你看的全是人家缺点，因为你自己仙女下凡啊。说什么呢？有本事你再说一遍。你这心里肯定有事儿，没事儿也是有人。你说你装着心里的人去相亲，你进了棺材你也找不着好男人。闭嘴！你让我闭嘴我就闭嘴啊。杨依，你今天夺走的是我的初吻，我都帮了你了，还骂我在这儿。行。初吻？你没事吧，大哥？多大年纪了还初吻？我本来就是初吻，怎么了？你笑什么？喂，师姐。哦，行，我这就过来啊。哎。哎呦，姐弟恋呀，很时尚嘛。杨依依，管好你张破嘴啊！我师姐要请我吃饭。犯得着跟你解释？哎，会不会聊天啊你啊？你呀，你呀，你呀，我站住！你呀，去哪儿我也去。哎，你！哎，这怎么停了？赶紧追啊！阿姨，你自己看呀，那东西挡着我，怎么进去啊？你说这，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依依，这是我大春师姐。师姐，这是我同事，杨依依。哦，哎，你好，熊蛋的朋友就是我大春的朋友啊，第一次见面，干杯。你怎么不干呢？第一杯得干了的。好。叫杨依依是吧？啊，对对对。啊，以后我就叫你依依啊。行啊。你是长得挺漂亮的，让人过目不忘啊。师弟，师姐敬你一杯，感谢你帮我教训了赵树跟他那小狐狸精，干杯！干嘛呀？赵树那女朋友啊？不是不是，就是他前女友。熊大，嗯，
这做人啊，有去有来，拿得起就得放得下。你比我聪明。你说什么呢？来来来来，一起喝，一起喝。来来来，喝点。一姐，你要不能喝就别硬撑着啊。我师姐那可人送外号六斤姐。说什么呢？在人面前说我坏话？第一次见面，你真……师姐，来，干了。你说的特别对，全天下的男人都一个样。大川，你要记住，不管你们家赵树出现任何问题，你有任何情绪、任何怨言，有枪有炮都要对准男人，不要对准女人。说不得。我说你俩差不多得了啊。我一大男人还在这站着呢，还伺候你俩呢。我跟你说，男人跟女人不一样，爱情是女人的全部，但对于男人来说，爱情就是他们生命中的一小部分。说爱你的时候，海誓山盟，什么都能说出口。在你最需要他们的时候呢？他们只会保全自己。这男人变心，比天气变得还快。你都看过了温柔，你也听过了甜言蜜语，可我什么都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。至少还能看见人，我呢，连影儿都没有。反正男人就没有一个好东西，对，没有一个好东西。大川，我今天认你这姐们儿，以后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够意思，喝酒，来喝酒，干了。干了！喝的都说胡话了。哎，这样的能送他回去吗？哎呀，没事，放心吧，他经常这样。哎，你俩啥时候好上的呀？我师姐，能别跟我开玩笑了吗？这不就是一疯丫头吗？我怎么能看上她呢？疯丫头，人家静珠也是疯丫头，没见你这样的啊。好了，不挤兑你，快走吧，走吧。行，我先走了。走，小心点啊，要注意安全啊。放心吧。爱情是女人的全部，但对于男人来说，爱情就是他们生命中的一小部分。说爱你的时候，海誓山盟，什么都能说出口。在你最需要他们的时候呢，他们只会保全自己。师傅，你怎么样？今儿不想打了，没状态。哎，师傅，昨天给杨一送快递怎么样？这反应有情况啊！行了，别聊我了。你不是有事儿跟我交代的吗？行了，放心说吧，不管你说什么，我都不会打你脸的。师傅，这个武馆是我的。这什么态度啊？
你不惊讶？我跟你在一个屋里已经住了这么久了，就算我再蠢，我也知道你跟我们不是一个环境生长出来的。没揭穿你，是因为觉得你没有什么恶意，而且我也没有想过要占你什么便宜。那杨小驼他们知道吗？应该是心照不宣吧。其实男人之间交朋友，真没那么多事儿，没人管你的出身，都不会嫌弃你。我以为我一直隐藏得很深，虽然没骗得了杨小驼他们，但最起码能把你给骗了。但没想到师傅你是大智若愚啊！哎，我这人生啊，莫名的挫败。不过你小子年纪轻轻的，能开这么大一武馆，真挺不错的。人生总算找不点什么回来。说吧，还有什么事瞒着我呢？啊，你猜。郝文，你来好多久了？师傅，这都被你看出来了，你什么时候看出来的？这个知道的时间还真不久呢。总算找点面子回来。那你不问问我是什么背景？我知道你什么背景，对我有什么好处啊？你是能让我赚钱啊，还能让我当官啊？都不能。那不就完了？师傅，其实今天找你来，还有个事情想请你帮忙。说吧。让你离开世美快递，来到这里打工。因为我今年要赚到业绩的冠军，但是我不可能超过你，你也不可能故意放水，这样对客户不公平，所以唯一的办法就是让你提前退出比赛。可是我没觉得我有跟你比赛啊。但现在这个局势就是你在跟我比赛啊。你把话说清楚点。这个理由我以后我再跟你解释清楚，但是这关系到我不远的未来跟陶文能不能在一起的问题。这么严重？作为补偿我给你20万，因为你不是刚好需要钱给你爸爸看病吗？林墨，你记住，我爸的问题我自己能够去解决，轮不到你给我掏钱。师傅，你别生气，我只是觉得让你离开世美快递不太好，作为补偿而已。行了，以后钱的事不要再提了。离开世美的事儿让我考虑一下。熊大兄弟，来一局吧。他今天不在状态，就是热热身，不玩真的。好吧，师傅，那我先去洗澡了。去吧。以你这种身手，完全可以打专业比赛。你有你的人生理想，我也有我自己的。我觉得你真的可以考虑一下我的建议。我会的。八哥，有件事儿，其实想跟你聊聊。说，有什么兄弟能帮上你的？我第一次来明道武馆，是冲着您来的。是吗？这么回事？是的，但是跟你接触下来之后，我就完全不怀疑你了。你能不能帮我查查有没有其他线索？其实像这么好身手的人并不多的。兄弟，我觉得你这件事还是交给警察办。你说我们平头百姓的，怎么可能管那么多事儿呢？可这件事情毕竟跟我有关系嘛。如果我不查清楚的话，我永远背负的这个污名啊。清者自清。我们习武之人，怎么可能没有兄弟？有时间，你还是到我们武馆多练练拳。我先走了。